当你养了一只柯基，就等于拥有了落汤鸡。冲吧你，游泳机。哇，它游远了，它游得超好。跑步机。翻身高，比不上八十一。肯德基。但是小兔听到吃两个一点也牛逼。麦乐鸡。两只耳朵里得到高真帅气。饮水机。虽然腿短，但是电臀机。干小屁屁。拖拉机。虞姬，后腿一蹬窜出去好几米。滑水机，不会上楼梯，够不着楼梯，最怕最怕上楼梯。越野机，是红拼了老你也还是上不去。放屁机，不要上楼梯，不要上楼梯。掉毛巾，是谁发明的楼梯？手提机，西瓜机。开机，可爱自己关机。但是